朋友们，早上好，我是你的好朋友石蛋蛋。咱到了河南省的新郑市了。昨天咱在这个新郑市又遇到大风降温的天气了，刮了一夜的风，所以今天早上呢有点冷。如果前两天咱在荆州遇到的是9级大风，那么昨天咱在新郑遇到的就是10级大风。不过这两场风有点区别，那就是荆门市那场风，它是一直刮个不停。新郑这个风是刮一会儿停一会儿，刮2分钟停2分钟。不过风力很大呀，因为咱在硬地面上搭的帐篷嘛，没办法打地钉，所以整个晚上呢，我就是躺在帐篷中间，其他的全被刮起来了。又遇到大风降温的天气了，降不降温吧，反正大风天气。起初呀，我以为谁动我帐篷了，要不然不可能这么大动静，是吧？我钻帐篷里睡觉的时候呀，还满天的繁星呢。这现在睡了没多大一会儿啊，这风啊揉的，我感觉比上次在荆门遇到的9级大风风力还要大。只不过这次的风它不是一直刮，刮一下停一停，刮一下停一停。哎呀，真是倒霉啊！旅途不顺，就这风，明天骑车能骑得动吗？够呛。哎呀，接着刮吧，有本事把它刮飞。上次在荆门遇到的是9级大风，那今天在这个新郑遇到的就是10级大风，绝对大。这风刮个不停，这我搭帐篷的旁边还有2棵大树呢。我是在大树底下搭的帐篷。大树啊大树啊，你千万挺住啊，别被刮倒了，别砸着我。帐篷杆都快给我刮折了，我也出不去啊，就在帐篷里待着吧。看来我这小帐篷能承受10级的大风啊！看，上个公共厕所，发现广场上有一个这个饮水机，这一下咱就不用喝公共厕所的水了。昨天咱没发现呢，在咱露营的地方啊，旁边对面就是一个大广场，这个广场比那个广场安静。它这过滤出来的就是纯净水，其实好多城市广场上都有，只不过咱外地人找不见。这水流的速度还不慢，一会儿这一瓶就接满了。水越来越小吗？它是里头没水了，纯净水让咱打完了，它自然就慢了嘛。好了，再喝一口。好了，检查车轮圈，进行一下简单的维修，就可以出发了。不用修，昨天下午咱修完以后跑了没多远的路，也就10几公里，它没有变形。再走到哪儿？走到郑州，再修就行。一切准备就绪了，准备出发。开启导航，骑行，邯郸市，284公里，287公里，295公里，咱就284公里。好了，出发。
有朋友问我呀，你为什么总是找这个城市的花园、广场露营啊，在那开直播？因为那些地方有跳广场舞的嘛，晚上会很吵。哎呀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啊，其实，在中部和东部这些地区骑行啊，一旦离开城市，你很难找到这个露营地，别管是国道还是省道边上，根本就没有空余的地方，要么就是人家，你在人家谁家门口搭个帐篷，人家也不干，是吧？如果是新修的1级国道，那路边根本就没空地，只能找什么公路站和村委会。但是现在的村委会呢，好多都锁着门呢，下了班人就锁门啊，不锁门，那就是修的大一点，有个小广场，啊，但凡这样的村委会都有跳广场舞的，跳广场舞的已经无处不在了。你敢去，你在那做饭都能把你围关起来。所以吧，只能找城市的花园里边。城市的花园附近呢，一般都有公共厕所，用水用电方便，是吧？用电咱蹭不上吧，咱不需要蹭人家的电，但是你得需要用水吧。但是如果往大山里边走呀，那种废弃的房屋就多了，可以在废弃的房屋里借宿。平原地区，你像河北、山东、江苏很少啊，很少。有时候碰见的时候，正是大白天，到不了露营的时候，你也等天快黑了，需要露营的时候，你找不到这样的地方。再往前走，那不一定得走多长时间才能找到呢。天天赶夜路嘛也行，不过赶夜路有点危险。再一个，赶夜路是为了拍视频，我这人就爱说实话。又断了一根条，我去，断了2根条，这怎么走啊？断1根条还能走，断2根条怎么走啊？没把尾钩给我别断就是幸运。修吧。看来今天的骑行任务是完成不了了。哎呀，这一下坏了2根条，怎么走？慢慢修吧，跟着，还不知道得修到几点呢。我看前面可能离新密市不远了，到新密市再买4条吧。看见了吧？这2根条全坏了。我先把这根车条摘下来再说。摘下来，我给窝一窝，看还能不能别上。早就开了，这根车条又别上去了，估计能走一段时间。越是上坡，它越是背条。上坡需要用的劲儿大嘛，越是背车条。平路呀，倒没事儿。这根车条我好像有一根外侧的，我这个车摘下来应该能装上。咱现在已经到了新密市了，距离郑州的黄河大铁桥，我的位置啊，到黄河大铁桥还有26公里。遗憾的是啊，顶风，而且咱这个自行车又坏了嘛，现在又恢复到了缺失2根车条的状态。所以接下来我得每隔10公里，我就得紧补条，调一调补条，要不然第3根调一段，那就是接下来就是第4根、第5根。逛一逛郑州的农贸市场，现磨豆腐。没有修自行车的，有修衣服的，修拉链的。洋菜多少钱斤？9块。啊？9块。买了50块钱的香饼，
这新开了一家太和羊肉板面，石家庄的安徽牛肉板面咱吃了不少，羊肉板面还没吃过呢，还是8块钱一碗特价，无限续命。对，今天谢谢8块钱一碗的面里面还裹一个鸡蛋，还能看到羊肉，卖相可以是吧？颜值可以。这个是嘛？这玩意儿嘛？这啥嘛？哎呀，这张面条还没上，再几个吧，谁？两个羊肉，羊肉，尝尝汤的味道。可以讲。